还有什么作业？看我考多少分。我的个乖乖！你是疯了吗？没有，这怎么考28分？你考28分，你还笑得出来？老明，一到星期天，咱家月月起床就是看电视，有沙发也不坐，就喜欢坐在纸箱子上。我自己砌桌的，小沙沙。人小鬼大的月月，他现在中班，我也不管他了，我去看星星去。咱家星星就比较乖了。妈妈，作业写完了吗？摆在这儿。全写好了是吧？这是我给你打印的资料。这个前面3页要会背的。其他作业都写好了是吗？嗯。那你来拿着手机，我来看看你的作业。看看他这一道题做的。早饭时间19:10。午饭时间24:10，乖乖，这干到凌晨了。12时计时法是怎么样的？不就是19:12吗？那还是7点。老苗，你跟我讲，19:10是几点钟？19:10。说好早上、下午、中午。5:10。19点？什么鬼？晚上5:10。上班。7:10。不要问他了。不要问他了。他还不如你呢，你现在是分不清是早上的7:10还是下午的7:10，你爸他连计算他都不会计算。这个认识24时计时法，我觉得我们家星星问题还挺大的，等会儿我得好好给他再捋一遍，他这个脑子感觉随了老苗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下一项作业。这个尴尬怎么感觉对字不对啊？是对的。不是9吗？不是9。哎，你别说，今天欣欣如果不说我写尴尬2个字，我一直以为它是9。老师说现在家长都有人把这个都写错，还真的。他真的没仔细看，原来外面是个油。那是油，油的右半边，然后得少一个点儿。哎，你快点写吧。还有什么作业？看我考多少分。我的个乖乖，你是疯了吗？没有，这怎么考28分？你考28分，你还笑得出来？老明，笑死了！怎么了？拿下手机呢？怎么了吧？让你干嘛你就干嘛，那么多屁话！你这什么时候脸皮肿这个样子？语文考28分还能看得出，还能笑得出来？他总分才30分，我是全班第4名，把我给吓死了！我说他天天辅导他写作业。天天辅导他写作业，给我考个28分，你真的把我命给气没了。知道我为什么把你爸拽过来吗？不知道。你语文考28分，我肯定必然要教训你的。那怎么办呢？我肯定要拿你爸出气的。你干嘛？我跟你们说，要是我真考28分，估计妈妈肯定要把我揍一顿的。下次早点跟我讲，这28分着实把我吓了一跳。咱家星星的笔头作业都写完了，现在就剩下口头打卡的作业了。我们家星期六星期天啊都不烧饭了，现在也到吃饭的时间了，我去喊老苗，我们出去随便吃一点，然后下午带星星月月出去溜达溜达。哎，你干嘛锁门啊？干嘛？你缺心眼吗？你，我刚刚没生气，被你弄得我生气，你锁门干嘛？没干嘛，没干嘛，走吧，我们去吃饭去，走走走。什么？肯定没做什么好事，又在这里装！我的天哪，星星月都在家呢，你别搞这一套行吗？爸爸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刚才做了什么事情。什么事？金娃娃呀，你个傻子！我知道你爸刚刚为什么关门了，因为他听说你考28分，我要拿他出气，他马上关门就走了，真是当老爸的样子哎嘿！走吧。好了，我带他们出去吃饭了，今天的记录生活到此结束。